新疆棉风波 ，Nike 也中枪，王一博停止与 Nike 合作。请点赞订阅，谢谢。H&M 去年10月停用新疆棉花声明被网民翻出后，引发中国网民抵制。官媒昨点名，其实和 H&M 持相同立场的还有一众企业，而他们的背后还有人。就是率先停用新疆棉花的良好棉花发展协会 BCI。 此外，耐克 Nike 贝植也是 BCI 成员，艺人王一博今天率先宣布终止与耐克品牌一切合作。图为位于上海的耐克中国总部。中新社乐华娱乐发文宣布王一博终止与耐克品牌一切合作，并严正声明，我司及王一博先生坚决抵制任何污化中国的言论与行为，国家尊严不容侵犯，坚决维护祖国利益。谭松韵工作室也跟着宣布谭松韵终止与耐克品牌一切合作，并严正声明，祖国利益高于一切，我们坚决反对一切抹黑和造谣中国的恶劣行径。另据官媒《环球时报》报道， BCI The Better Cotton Initiative 是2009年在瑞士成立的非政府组织，倡导良好棉花，2012年在上海开设了办事处。 BCI 去年10月发布声明称，因中国新疆维吾尔自治区持续存在的强迫劳动和其他侵犯人权行为的指控，决定停止新疆维吾尔自治区的所有实地活动。报道并指出，今年3月，一个名叫 BCI 良好棉花认证为瑞士良好棉花发展协会上海代表处的微信公众号发表了关于新疆问题的重要声明。一文指出，在新疆从未发现一例有关强迫劳动的事件。既然认为不存在所谓强迫劳动， BCI 的官网却仍未取消去年10月那份暂停声明，这让人觉得他的目的就是为继续糊弄人。目前尚未获 BCI 的回应。 H&M 因宣布停止使用新疆生产的棉花，遭共青团中央痛斥吃饭砸锅，取材自共青团中央微信账号，而 H&M 是 BCI 的会员。由此可看出， H&M 是基于 BCI 的判断以及一些所谓民间报告和媒体报道做出停用新疆棉花决定，而 H&M 早在去年9月就曾声明终止与中国纺纱行业巨头华孚公司的非直接业务往来，理由是该厂涉嫌雇佣新疆少数族裔强迫劳动。报道称，事实上，近两年发表过与新疆棉花切割言论的外国企业还有不少，其中包括 BCI 成员巴宝莉、阿迪达斯、耐克、新百伦等。日本共同社今年2月称，优衣库、无印良品等12家日本公司拟与已确认在中国新疆维吾尔自治区参与强迫劳动的中国公司暂停交易。优衣库官网目前已未售卖与新疆棉有关的产品，无印良品官网上仍有大量新疆棉产品在售。报道并指出，中国知名运动鞋品牌安踏也是 BCI 成员之一，但安踏24日晚发表声明称将退出 BCI， 未来也将继续采购和使用中国棉。艺人王一博在微博发文称终止和 Nike 的一切合作，并表示我支持新疆棉花。